大家可以看到，说着说着，现在的风啊，又突然的大了起来啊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说着说着，现在的风啊，又突然的大了起来啊。可能大家在市区里面的感受呢，会稍微的弱一些，但是呢，现在由于我们比较靠近海边，所以呢，阵阵大风的呼啸声听起来呢，还是比较惊心动